听到神的话，在这本宝贝的圣经里面，实在非常的感动，非常的高兴，而且看到神的大慈悲，常常给他赞美、颂赞他的大能，看到他的大爱，又谦卑的，一直在感谢神的恩典，会爱我这样一个卑微的人。所以呢，我要说，神给了我们两个最宝贝的礼物。第一，就是将他唯一的独生子耶稣基督赐予，让他为我们舍身流血，死在十字架上，把我们从罪恶中救赎出来。第二个大礼物就是这本圣经。当我读旧约，我很喜欢旧约的时候，就有点纳闷，这些犹太人怎么搞的？明明看到神行大神迹在他们面前，为什么这么快就离开上帝？阿弥陀佛，时间的缘故，不然我会讲很长的故事，就业的。我每次就是喜欢跟我的子孙讲这个神迹的事情，因为他们我的孙在 KL， 他的爸爸晚上就是跟他们一起读那个灵智量能够祷告，所以他们很常听到旧约有很多那些故事，所以他们 去年今年一月到三月，他们两个月在我家，因为考完期末，一个考完高中高三，所以他们有很长的假期，我就趁机会跟他们讲圣经的一个一个故事。哇，这么好听啊，这里面还有这么好听的故事啊，讲到那些在四世纪里面的啊，说那个耶利米的讲的一些什么很多见证，他们就知道原来圣经是包罗万象，不是单单是耶利米讲的就可以。因为上帝要给我们知道这些犹太人的历史，能够讲到他怎么的创造，他们奇迹万事，使他们可以来更加清楚。我觉得今天真是选择很对的哈，不知道谁选那个，好像心有灵犀一点多啊，翻出那个诗篇一百零三篇，哎呀，诗篇一百零三篇是我常常背的，下车的时候我就背，我的心啊，称颂耶和华，把在我里面的也有称颂神，能够背到十一节的时候，他天与地何等的高，他是我们。他是敬畏他的人，你是人类，你是符合的。东离西有多远，他叫我们的过犯离我们也有多远。父亲怎样怜惜他的儿女，耶和华也怎样怜惜敬畏他的人。你看，我在诗篇一百零三篇里面讲的神的大爱，最后一首唱那个耶稣的十字架，我在那边流泪。再一次看到神的大爱，所以我们的教堂看圣经思念神，我们就会敬畏他爱。所以今天呢，我稍微讲一点关于这个诗歌的见证，我是讲到我的经历，我是崇拜偶像的家庭来的，小学从来不中文课，也不读书的，一放学来说到就丢了，就进房，我是一个，我现在听到有名称的果冻盒啊，我其实是一个果冻盒，我不能安心再来读书，哇，好动，所以成绩糟糕了，到小学又没机会考飞了，我只有三科最棒，什么呢？不用读的，体操、体育，还有音乐，因为我从小就很会唱歌，然后呢，另外一个数学。数学就不用读了吗？所以我就三样就考得很好。有一次老师在班上骂我：“甘丽丽，你数学考100分，你其他的才考0分，差了这么点。”所以呢，后来我才知道不对了。如果天天玩哦，人家看清你们，老师天天骂你，同学看清你，哪里有快乐？这个快乐完了是快乐，然后来到学校就不快乐。
所以我就立下决心要改。但是要怎么改？拿起书来就想把课书。14岁那年听到福音，听到那个杜学官讲上帝怎么样创造天地，像天上的星星。我就想，上帝既然这么万能的话，他能够照着奇妙的宇宙万物，他的大能力应该能够改变我，改变我的生命，这对他来说是很容易的。我就第一次祈求祷告，说神啊，我很不爱读书，求你改变我，让我成为一个爱读书的学生。神真的听了我的祷告，我也不晓得是哪一天开始，我就拿起书来，然后就开始读出去。哎，发现到原来书中果然真有黄金义啊！所以我就继续的读。那时候没有好东西，我就一边查经一边去查英文查华文，就这样给我拼了2年。到初中三的时候，我考第一名。哈利路亚，赞美神。神应允了我，所以我就进社区，然后就毕业。哇，教书真的是很开心，跟孩子在一起。所以后来也不知道怎么搞，教育部又把我派到中学去。哎呀，那个时候压力太大，因为我又不是大学毕业的，哇，还要陪我教英文、马来文跟华文。虽然我知道我的两科还不错了，但是教中学我的压力很大，所以我又尽量的要 improve 自己，要增加你的语文的进步，不单单是读，还要写，你才会注意到怎么调整普通话的那地方。语文我就拼命的写作，投稿，马来文还写作，甚至有一次用了半年的时间要参加小说比赛，马来文小说比赛。哇，真的很苦，一直尽力的去，但是感谢主，我都得了奖，真是很感谢主。所以呢，后来呢，退休了，我提早退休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曾经因为劳碌过度昏倒在学校。其实我不听医生的话，那个医生给我2天的时间，我得到感冒。但是我早上吃了他的药，好了，我下午还有马来文的课，因为我的学校是教改办的嘛，就各一个人把最终教会的学生，就走去我就教，结果就这样回到了学校，那老师呢就打电话给我的牧师啊，你的太太来带你看看这个医生啊，他晕倒了，他说没有，我的太太有2天的时间。在房间里面休息，他们说：“哎呀，我怎么不知道你的太太？”后来他去看，真的睡房里面我不在了，我在学校里。所以后来我想，教完了我的班到红区考完会考，我就要提早退休。那个时候45岁就可以提早退休了，整天看资历，其实是我的生日，我就跑去教育部。那时候我果然得到申请了，我就离开学校。那么感谢神会为我安排杜立小学教音乐啊，音乐很轻松，只是教一点 theory 啊，改一点 theory 啊，教他们唱歌跳舞，这样就很轻松的。这个也是我的爱好。后来成绩出来，我打电话询问他们考的。成绩怎么样？哎呀，你是说的 wonderful， 你的学生180几个，华文也是几个，连你教的图画也是180几个，真是的，我没有这样的能力，神因为敬畏他，他给我这些能力。
所以你感恩说，我们信靠上帝的人，神都与我们同在，是我们真智慧的。但是呢，很多人不认识这位神，他们就自称偶像来拜崇拜，就连我所很敬畏的、很尊敬的一个所罗门王，到老年的时候也拜，也去造偶像。就这样，一个本来很强盛的一个国家，本来地图可以越来越扩充，但是最后就是慢慢的走下坡。所以你看，多么可怜的一件事！我一直在想，不是所罗门王不是死两次，在梦中跟他说话吗？为什么他竟然不会单单尊敬这个神？后来我想，为什么以色列人也很多去拜偶像？哦，大概他们以为是他我们崇拜的天地的主是最伟大的神，那个世界下来的也有很多神，这个也是真的。所以呢，中国人拜很多神，他以为拜越多就越富。哎呀，我有一个阿姨，我本来要跟他传福音，后来他们说买点钱，店员骂你，我带你，我带他去听你们的家庭的聚会。我在讲一个事情就给他们，所以我就慢点才跟他分享。他的家买了一个偶像站在那边，这个给他一个苹果，这个两条香蕉。我很想跟阿姨说，阿姨呀、啊，你将来你的神不会罚你，多么可怜啊！今天还吃一个苹果，那我给你几天吃苹果，你要吗？你什么都不吃，然后还要给他天天24小时都没有好睡，一直站在那边，没有躺下来的，也没有好处。如果这个神啊，他一定真正的会惩罚你。现在偶像能救你吗？成为人家的奴仆？哎，我给你吃一个苹果，那你要祝福我，啊，祝不祝完就不要，那平安。然后过几天我再去看呢，哎，三个不见了，剩下三个。我说，那你们三个，哎，说夫妻了。再过几天去看，同都不见了。说，哎，给你那个苦，你的神呢？哎呀，你都不保佑我，越拜就越穷。敬畏一拜偶像就是这样。我正想跟他传福音的时候，他没有福气，把地，所以我就急于我不要等待，趁有机会，不管他讨厌你不讨厌你，一定要讲。我抓住机会，碰到什么人都不跟他传福音，在飞机上谁说害我那个被你逃不掉。所以有一次我坐巴士去金马古道，旁边就有一个脸完全像马来人一样，黑黑的，眼睛跟马来人一样，我就以为他是马来人，他就跟他谈。后来就谈到宗教，哎，我看他不反对，哎，讲到很长的时候，我问他，你是马来人？我看你，我是用马来话跟他讲，后来我说一般人。马萨布吉玛，哎，吓了一跳。我说：“你会讲华语吗？”会。哎呦，怪不得我们讲了一大堆，原来他是会讲华语的华人，多可悲！我说，后来我说更高兴。然后我说，就讲，然后我说有机会到上海去听一听。我说好。然后我说没有的想不吃，所以就是要讲，要讲。所以我就是不管的，他说：“哎，你没有跟他讲，不要跟他讲。”我说：“这不给，一定要抓紧机会。”有一次我去跟一个中医，给一个中医看病，看到他没有什么人呢，我就跟他分享。我说：“其实呢，宗教跟科学完全没有冲突。科学是什么呢？科学是去研究上帝的创造，那叫做科学。”我说：“你们中医不是很会炒药的吗？”很多都是药，都是用药草来做成的。药草是谁造的？上帝造的。他知道人会生什么病，所以在草地上就给我们草药。所以我常常用上帝所创造的万物来提醒人：上帝多么爱我们啊！给我们空气，给我们水，给我们阳光，给我们雨，不是给我们凉爽一点，不要总是给太阳晒到。
上帝的调配哦，连草原都会赏赐，有时候又给我们礼数，又给我们各种各样的植物、水果给我们吃，泥土你们还做了那个矿物、铜啊、铁啊，什么什么都有，给我们来使用来建造我们所需要的基础啊。所以神造的这一切，所以我说，所以你们就是草药的科学家的话啊，所以这是草药的知识，是草药的科学。哦，他听了，哦，师傅，我是往第三天听圣经，所以我们抓紧机会来赞美我们大能的神。你们先来看一首歌是，万国怎么诉说他的荣耀，万民诉说他的作为。就是今天我要诉说上帝的荣耀和上帝的作为。当我信了主以后呢，我的身体是很弱的。我从小到大都叫我做东南亚的病夫，我常常感冒，常常流。但是我信主了以后，很少就感冒。那有一次我感冒，那天是礼拜天。神没有叫我这样做，是我自己要这样做。我想，因为我们圣公会是每个礼拜都有圣餐，所以我就想，我对自己说，礼拜天我不要吃午餐，我要领了圣餐才吃午餐。但是那天还是流鼻涕，我知道我的流鼻涕一下来就是我感觉就是我的那个哮喘病就。所以我就想要吃，快快吃掉的时候，突然间想到，哎，人家说空肚子不可以吃西药，可是我想，哎，这样我不是要吃东西了，那不是违背我不吃东西生长的经验吗？我就想，哎，我的耶稣，我的上帝万能，我就跑到房间去跪在床边，说主啊，求你帮助我，医治我，我不要吃东西。但是我感冒来了，求你医治我的感冒。一下子呢，这是我一生难得的一次经历。我觉得没有人有这样的经历，就有一个电流从我的头上，一直传到你，还不到一分钟。哇，我的头啊，那个汗滴滴答流下，我的整身的衣服马上湿掉去。哇，我的头发全湿了，我快点起来。感冒马上没有了。啊，我不断的赞美神，神是听祷告的神。所以福音书告诉我们，祈求就得着，叩门就给你开，寻找就寻见，神应允的话没有结果过。为什么你们不敢求？甚至愚蠢的人都可以跟他求智慧。圣经不是说吗？你们既然没有智慧的人可以跟神一起，神就会赐智慧。所以我们跟神去最宝贵的是智慧。所以我们有了智慧，我们更能明白神的话，而且更信靠神，相信上帝更能赐智慧。因为这是上帝一次一次的讲的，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，认识至圣者便是智慧。可惜在我们牧养教会的当中，有发现到很多信徒没有智慧，他们常常做了愚蠢的事，但是神怜悯他。因为我的子刚刚喉咙的病4个多月，都还有医疗，昨天去买了药，还有帮我们检查。咳嗽了4个多月，非常辛苦。昨天买了300多块钱的，那个2020法宝系的介绍的药。哎，我讲到哪？一个朋友做完淋巴以后，他叫我到一个房间去，然后流着泪说：“牧师啊。”我得罪上帝，我呢，因为有一个病，人家就说你最好去问那个神庙里
那我们当一个，然后回报他说，要主持人说，你这个病啊，没有好的，不能好的，啊，你看医生也是死的，哇，很焦急，就靠着那个人去拿了很多那个要煮的什么东西啦，就那个什么跳骨啦，还是什么什么神明啊，都懂，就是我们知道，这个来他回回家，那天礼拜天，他就拿一包拿来煮。煮了之后没有很烧，很烧，他就没有喝。那我做完礼拜五回去抢救，但是在礼拜天被圣母准备，他就忏悔，他说我们是还好你没有喝，这是上帝阻止你的，要拯救他，因为他的祖先里面是做末世。我想起圣经中的话。行为有义的人，他的子孙是我。上帝也嘱咐他，他的子孙千千代代都是。所以，我们这个人敬畏神，不但让我们蒙恩得救，我们的子孙也得福。这是我亲眼看到的。每次我喜欢去研究他们的祖先是谁，他们那么爱神，哦，他们那时候也是辛苦，他爸爸妈妈辛苦，他们就是一代一代的蒙恩。所以我们不要犯罪作恶，贻害我们的子孙。所以他就把他的草药什么通通拿来，我的牧师就跟他烧掉，然后叫他认罪。他到现在喝了20多年才健康的，而我碰到他怎么样？哇，还是很年轻，很好看的脸，精神。哇，你看，他说：“哎呀，你看我非常幸亏呀，阻止我喝那个。”所以我们应该要遵照圣灵的话，而且圣灵有两句话我们要记得。第一是不可亵渎圣灵。当耶稣使死人复活的时候，法利赛人讲什么？他是靠着鬼王那里来赶鬼，所以耶稣才讲这句话提醒我们。你们所有的罪都可得赦，唯独亵渎圣灵，今生来世永不得赦。你骂很多人骂耶稣，因为他无求神赦免的。啊，现在的香港一个最出名的 A 老大洪毅泉。多少还是10天，估计不能睡觉，也很纳闷。
省着要自杀了，哇，很辛苦哦。突然间，上帝给他看到身体，就看到身体，他就指着身体说：“耶稣啊，如果你是上帝，你就替我的病，我就相信你。”他一讲完，船就在旁边来了，他就整个人砰倒下去，坐睡了三天三夜。当他睡醒的时候，第一次看到他笑，很开心。他妻子看到他笑，就很好奇，就问他。后来他信耶稣，但是呢，人家把他带去的是灵恩派的教会，所以还不认识这个人，最好不要去灵恩派教会，给他吓到。怎么这样子的？你们的宗教，人家就讲什么，完全听不懂，他就不去。那过不久，有人带他去，他在你们家跟你讲圣经。就开始信主，但是他一信主呢，他的赌钱白了，他的什么白了，完全白了。他骂了耶稣6个月，那这我信了你，你没有祝福我赚大钱，把他给我白了。最后一次，上帝亲自让他看到天堂的地，然后上帝吩咐说，你要带他买大壶的水。去坐在你客厅，对着十字架来看。上帝为什么要叫他拿水呢？是要让他知道这个梦不是梦，不要以前为我做一个梦，要担心他。上帝要让他知道他是亲身地经历这个事，所以他一边他口渴了就喝，饿了又看，要看什么？耶稣把他带上天堂，亲眼看到天堂的荣美。就如启示录所讲，哇，这么美，这么美。然后上帝又叫他下地狱，哎呦，那个火啊，不到几千万度，那一秒钟你都不耐，哇，就这样。然后他才醒了，醒过来，恢复他的灵魂，他就这样180回来。他试探他的手下的人，他们没有工作什么，他拿了。机会变成他要命令他们每个礼拜的机会，后来他就念神去，他也赶走他的12个女人。他起初那些女人很不甘愿，因为他可以享受不尽的钱财，所以他们起初他们很生气在骂，但是经过几个月看来，连一个女人就没有再找，只有他的妻子。他们说：“哦，他真的是耶稣真的改变，他们也受感动。其中也有3个跟着他今天出去，他现在就帮助他的地方都是作为传道的地方，信赖神的地方。将来要帮助他 ，no， 他不要靠上帝今天就靠自己。他现在让世界各地去传扬福音，所以我本来。”对你讲到这一点太重要，我希望你们都能打开手机，两汉字，红三点水的工，红汉字，汉人的汉，公益的点，去看他的见证。所以呢，现在的弟兄姐妹，我身上经历的许多许多，还有那神在马拉基书讲到奉献，有一个基督徒离开教会，我很生气。不要去教会，天天讲奉献奉献奉献，看钱的。哎呦，上帝怎么爱你们钱？上帝也是在圣经里面说，你啊那时候扫罗王啊，就不听上帝的话，把那偷来的粮，上帝叫他们全部毁掉都没有，他选那些好的带来，然后使坏的才弄死。就是上帝就叫我啊。
上帝的话过于了解圣经，遵听从命令是更重要的。结果扫罗王就这样失去他的王位，三个不要。所以我有两个诗篇，诗篇有一句话说，哦，那是九十四篇嘛，就是那照耳朵的，难道自己不听见吗？那照眼睛的，难道自己不看见吗？我们的耳朵，我们的眼睛，哪里比得上上帝的眼睛？上帝的眼睛，他看到你所做的一切，连你心里想什么、不想什么，他都知道。你逃不过上帝的审判，所以我们怎能不敬畏这个神？我晓得，第一个是为我的。创造眼睛的难道是什么可能看见？所以每时每刻，就是晚上黑夜睡觉的时候，知道神的大能力做到这一点，怎能不敬畏神呢？我也写了，我写到上帝的创造，我对天上的星星很好奇，很喜欢。哎呀，我真是跑到图书馆去找星星的，才明白原来。七月七日的牛郎星跟处女星从来没有会合，只是走近一点点了。啊，在银河系，处女星在东北一点，那个牛郎星就慢慢的黑，几个钟头还是一点才到，这里还是银河系的西，这两个星相对。中国人哦，为什么这么懂得讲星星的故事？因为很多年前，几千年前，空气是很清新的，所以他们晚上看星看得很清楚，所以他们那天牛郎星、织女星啊，七仙女的故事，如果也是从七仙女的星来的，因为你看七仙女也就是北极星，上帝是造北极星给航海的人可以总知道方向，因为那时候指南针还要发明，所以圣经里面无奇不有。如果有时间，我要告诉你们为什么世界少了一点。啊，有一个科学家，他研究了很多年，为什么世界少了一点？以后他去问那个基督徒科学家，基督徒科学家说：“你去读圣经。”以后他就读到耶稣亚记，哇，耶稣亚记打仗就突然赢了，哇，就是上帝一样存在，因为他们要进入家。哎，又看了下，一看太阳下山了，很难找到一个朋友。他竟然做一个我们看起来好像很荒唐的祷告，太阳啊，停在巨蟹，月亮啊，停在亚亚平谷。哎，果然，听真经说，月亮、太阳停止住，月有叫月有啊，月有地质之久。所以那个科学家就。看到这个，哇，很兴奋，他也就说，他们会喜欢那个科学，就说什么，他又跑去找那个基督徒科学家，你讲的话错，我算到了只有23小时20分，还差40分，圣经的话不准。然后那个科学家说，你继续读下去，然后那些读啊，到什么呢？西西加瓦定中的词。西西加瓦是神所爱的事。你看那个，我每次看那个列王记上面的记载，我去算几个王是好的，几个王是恶的。以色列的王没有一个好，以犹大的王还有几个好的。西西加就当中一个。西西加那时候以赛亚，先知以赛亚上帝吩咐他，你去对西西加说，叫他快点写遗嘱，他就快要死了。所以西西家太太常常听到这个消息，很难过，男人流泪，不好看，人家会笑，然后转身对着墙壁，那边哭，那边哭，那边去，真的，求你们那个怜悯他，他怎么样，真精神的话，求神怜悯，在这家族，耶稣呀，耶稣怎么了？以赛亚在走出圣殿还不远，上帝就对他说。我听到我仆人的祈求，我看到他的眼泪。你回去说，
我要增加15年的岁数。后来去新疆很高兴，他说要大家都要更肯定。那么他要怎么样去求？那么好，你说了说你要怎么样？你要太阳的智慧向前进多少步？50步还是向后退10步？他很聪明。智慧我向前进10步就容易吗？就是智慧就这样。如果向后退的话，就比较比反常。所以我要智慧快退10步。果然，一年后来他知道，我自己去算那个10步啊。如果我们有学数学的知道，10步是多少？40分钟，1度是。地球一圈是360度，一般就是180度。你把810度改它，然后把分钟换成分，就是你就除一下，果然是40分钟。哎呀，我多么兴奋！你看圣经里面什么都有，还有那今天的科学家都在利用动物来探测气候。如果地震啊、大洪水发生之前呢，他们可以看到动物在。啊，什么好堆安家？你看，为什么动物比人更厉害？我们人都不知道，即使要去大风浪啊、大什么风灾啊什么，动物懂。但是我从叶伯去读到以利户最后一句讲的一句话：上帝，这个大风浪来的时候，告诉神主。有趣的晚上就走到了，你看那个鸟啊，它没有手，它会照那个我，还有一个知识鸟更出名，这样讲讲讲讲讲讲那一个动物走到了。但是有一次我去到不知道是吉隆坡还是新加坡的科学动物园，看到更让我吃惊的一个鸟，这个鸟更聪明。
人也要满足，更要爱就有满足。记住，那么讲到马拉基书奉献，上帝根本不要我们的奉献，他是要看我们是不是爱他，听了吗？然后尽我们的本分，把这个钱奉献来，我们可以开教堂，我们可以请牧师，我们可以印书本、诗歌本身，全部是归进我们的身上，上帝不需要，上帝不需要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们这样子做，上帝来讲，真的是不负责，太愚蠢。而且上帝也答应，你真心的献上十分一，上帝就会打开天上的窗户，取过下来，直到你都没有命。很难受，为什么？我看一下。
是每个人都会买，有的人都没有录音机，怎么唱机也不会买。如果卖掉多少，就算卖掉整台也不过几百块，扣掉飞机票还得剩多少？为什么教会会缺条件？我心里很难过。这个社会有没有好好的奉献？我就拿着我的银行卡跑到银行放进去，拿出300块，然后把这300块封起来，我就交给他，这是我们的奉献，你不用给我们卡带，我卡带很多。那个人回去不久，那一两个礼拜，我在澳洲读书的大儿子打电话来，妈，快点把钱寄来给我，我没有钱买饭吃了。啊，儿子没有钱吃饭了，我的手都发抖，我就跟儿子说，快呀快呀，有多少钱拿出来？我全部都捡出来，我不说就跑到对面银行去换那个check，换那个张check，然后他就放进信封里面，幸亏上面竹子他封掉，他还没有封，他就走向下面，一个我说你他叫他走到下面楼梯，那个他就跑出来，他的老板说，你一封保家信，还好牧师没封，开来的保家信1500块澳洲币，他就快点把它放进去，然后那个就寄，这样比较快呀、啊。信里被邮差拿走，可能隔天才来。你看省了10分怎么寄？然后他跟我讲这个事情，我马上跑去把给邮差讲，神啊，太伟大了，太厚了！我那天我们才贡献300块，你竟然给我们10倍的祝福。妈，澳洲币那时候1000，就是在房地产10倍的祝福。我讲这个见证是要给人家信心，所以耶稣说祝福那个一个寡妇很穷嘛，奉献一个大铜钱，那个小铜钱都被纪念，相信那个老妇人永远不会缺乏。就像好像那些寡妇怎么样接待以利亚、以利沙，他们都很蒙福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神要我们做什么？福气不断的降临我们身上，我希望你们能够买这个唱片，25版，里面都是那些见证的诗歌，是神感动我写出来的。所以我希望，我既然出了力，也出了钱，你们更要出这个钱，表示你们对神的爱，对教会的爱。买这个唱片，把钱通过捐给教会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的耐心听。